两只蛇就激动异常，原来他们发现了猎物，一只吓傻的兔子被他们盯上了，两只蛇就互相配合，你阻我挡，大长腿也不出其意地向兔子狠狠踩去，被踩上这么一脚的兔子，即使身手敏捷，也被弄得晕头转向，在一时分不出方向时，就被一只蛇鹫连踹了几脚，最后在两只蛇鹫连环攻击下，彻底失去了逃生的机会。即便还在挣扎求生，但蛇鹫的大长腿没有给他机会，对他就是各种连踢带踹。在兔子失去生机的情况下，蛇鹫还不放心，又踹了几脚，美食终于到手。其中一只蛇鹫叼起猎物，竟匆忙跑到一边要独享美食。难道这就是所谓的共苦容易同甘难吗？太自私了。另一只蛇鹫气不过，很不爽，为了美食他们大打出手，但两强对阵必有一败，打不过就只能饿肚子了。赢得独享权的蛇鹫美滋美哉回到美食旁，心满意足地叼起肥美的兔子，向更远处走去。他到底还是不放心同伙，真是自私自利的大长腿。看似优雅高挑，实则心狠手辣，自私到极点。人不可貌相，自然界也同样如此啊。